生在世，经常会感觉这个世界真小。本来素不相识的两个人，却发现其实颇有渊源。幽灵，也许是善缘，也许是孽缘，人们总会很神奇联系在一起。一般我们把这种偶然称作为命运。就在2014年，出现了这么一部让人吃了炫迈一样停不下来的穿越神剧。无论从演员颜值还是华丽的服装美术背景，都是史无前例的。太重口味了。它为全民审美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。我要！整个剧组就这么多人，没钱请群众演员，就利用真的群众，一个道具来来回回用10几次。而传说中的西域贡品，居然是2.5块1斤的国产香蕉。我减肥呢。夸张的造型，再配上洗脑的对白，这监狱帽子足足戴了1000年，真的是。可以说，太子妃最污，怪皇最魔性。剧中主要讲述了一个叫冯峰的文艺女青年穿越到了古代，遭到了霸道皇帝的热烈追求，然而她却喜欢上了一个小和尚。好帅。这次李欢能为冯峰留下吗？你还会陪着你一起站在这里吗？太后娘娘，大将军他们追上来了！哇，我害怕！太后娘娘，怎么了？冉冉，我求求你了，太后娘娘平时待你不薄，请你放过她吧。柳儿，退下。太后娘娘，皇上，请跟冉冉回宫。